哥德尔24岁证明，数学有一堵永远翻不过去的墙。1930年9月，德国科尼斯堡的一场数学会议上，台上大佬们正热烈讨论一个宏大问题：数学的基础到底稳不稳？有没有可能用一套完美的公理系统推导出所有数学真理？会议第3天的圆桌讨论环节，一个瘦小的年轻人站起来，用不到1分钟说了几句话，在场几乎没人听懂，但这寥寥数语后来被证明是20世纪人类知识史上最重要的一次发言。这个年轻人叫库尔特·哥德尔，那年24岁。就在同一座城市，第2天，数学界教皇级人物大卫·希尔伯特在另一场大会上发表了退休演讲。他在结尾高声宣告：我们必须知道，我们终将知道。这句话后来刻在了他的墓碑上。他并不知道，就在前一天，几条街之外的那个年轻人已经证明这句宣言永远无法实现。Hello， 大家好，我是王立杰。今天我想用一整期篇幅带你真正走进哥德尔不完备定理内部。之前视频里我们不止一次提过这个定理，评论区也反复有人追问它的适用边界，甚至讨论起自指逻辑和意识的关系。但每次我们都只是一带而过，没真正深入定理内部，看它到底做了什么。今天我来还这个债。先提醒一句，这期信息密度可能比平时高，因为我不想停留在有个定理说系统不能证明自身一致性这种教科书式概括。我想让你看清楚哥德尔到底做了什么操作，为什么这件事到今天还在同时震动数学、哲学和人工智能3个领域。好，我们从背景讲起。19世纪末到20世纪初，数学界经历了一场前所未有的信任危机，起因是集合论。集合论本是想给整个数学建一个统一地基，结果1901年，英国数学家罗素发现了一个悖论。这个悖论你可能听过，一个理发师宣布他有且只有一条规矩，就是给所有不给自己理发的人理发。问题来了，他给不给自己理发？如果给自己理，他就属于给自己理发的人，按规则不该给自己理；如果不给自己理，他又属于不给自己理发的人，按规则必须给自己理。这不是脑筋急转弯，罗素证明了当时那套还没有严格设限的集合论里藏着这种自我矛盾的结构，也就是说数学地基里有裂缝，整个数学界炸了锅。这时希尔伯特站了出来，提出一个宏伟的修复计划，后来被称为希尔伯特纲领，核心目标就3个词：完备、一致、可判定。什么意思？完备指任何数学命题在公理系统内都能被证明真假，不留死角。一致指系统内部不会推出自相矛盾的结论，不能既说1+1等于2，又说1+1不等于2。可判定只存在一套机械化步骤，能判定任何命题的真假。希尔伯特相信这3个目标终将实现。他在科尼斯堡退休演讲里重申，在我们这里没有不可知这回事儿。最后用那句振聋发聩的我们必须知道，我们终将知道收尾。但他话音刚落，哥德尔就来了。1931年，哥德尔发表了一篇论文，标题直译是论数学原理及相关系统中形式上不可判定的命题。这篇论文只有20几页，却彻底终结了希尔伯特的梦想。哥德尔证明了2件事：第一，不完备定理，任何足够强大，能描述自然数算术，而且公理能被一条条列举出来的一致形式系统，都包含某些在该系统内既不能被证明为真，也不能被证明为假的命题。大白话就是，如果你的数学系统自洽，那它一定不完备，总有些真的东西你永远证明不了。第二，不完备定理，这样的系统无法在自身内部证明自己的一致性。大白话就是，数学没法用自己担保自己靠谱。想给数学系统做体检，对不起，体检报告必须从系统外面出。这2个结论直接击碎了希尔伯特纲领的前2个目标。后来图灵和丘奇分别从另一个角度击碎了第3个，那是后话了。现在重点来了，哥德尔到底是怎么证明的？这是绝大多数科普不会告诉你的部分，却恰恰是这个定理最精彩、最优雅的地方。哥德尔的核心武器就2个字：自指。他的证明分3步，第
第一步叫哥德尔编码。哥德尔发明了一套方法，把数学语言本身翻译成自然数，每一个符号、公式、证明序列都被分配了一个唯一的自然数编号，就像给每个汉字编一个码一样。你想想这操作多聪明。在此之前，数学和关于数学的讨论是两个完全不同层次的东西。数学研究数字，元数学研究数学。哥德尔用编码把这两个层次打通了。数字既是研究对象，也成了描述语言。数学突然可以谈论自己了。第二步是构造哥德尔语句。利用这套编码，哥德尔构造了一个特殊的算术命题。翻译成自然语言，他说的是，这个命题在本系统内不可证明。注意，这不是模糊的哲学表述，而是一个严格的算术命题，可以写成精确的数学符号。它的核心逻辑跟这句话是假的有点像，但又根本不同。这句话是假的会导致悖论，死循环，而哥德尔语句导致的不是悖论，是不完备。为什么？跟着我分析一下。如果这个命题可证明，那他说的本命题不可证明就是假的。也就是说，系统证明了一个假命题，系统就不一致了，出了矛盾。如果这个命题不可证明，那他说的本命题不可证明就是真的。一个真命题不可被证明，系统就不完备了。两条路，选哪条？如果要保住系统一致性，就必须接受这个命题是真的，但不可证明。真理永远比你的系统大一圈。第三步叫对角线论证。这个名字来自康托尔证明实数不可数时用的方法。哥德尔把这个技巧用在逻辑层面，让一个命题的编码恰好指向自身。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条蛇咬住了自己的尾巴，但咬出来的不是矛盾，而是一个缺口，一个系统内部永远封不上的缺口。我每次想到这个证明，都会感到一种审美上的震撼。一个24岁的年轻人用数学自身的语言，让数学亲口承认了自己的局限。这不是从外部攻击数学，而是让数学在内部完成了一次自我暴露。就像一面镜子突然看见了镜子本身，然后发现自己有个怎么也照不到的角落。好，核心数学部分讲完了。现在聊聊这个定理为什么至今还在震动我们。第一个震动在哲学层面。哥德尔定理揭示了一个深刻事实，在任何足够复杂的形式系统里，真和可证不是一回事。真理的领地永远比证明能覆盖的面积大。这让我想起维特根斯坦。我们之前做过关于他的视频，聊过语言的边界如何反过来塑造了你能想到的世界。维特根斯坦说，语言的边界就是世界的边界，不可言说之物必须保持沉默。哥德尔从另一个角度说了类似的话，但他走得更远。维特根斯坦说的是不可言说的，保持沉默。哥德尔指向的却是不可言说之物不仅存在，而且它是真的。说不出来不代表它不在那里。沉默的那个部分不是虚空，是实在。第二个震动来自英国数学物理学家罗杰·彭罗斯。他在1989年出版了《黄帝心脑》，1994年又出了《心灵的阴影》。书中提出了一个大胆论证，人类意识不可能是纯粹的计算。彭罗斯的推理链条是这样的：第一，哥德尔定理证明了任何一致的形式系统都存在它无法证明的真命题。第二，计算机本质上就是一个形式系统，图灵机的每一步操作都可以编码为形式规则。第三，但人类数学家可以看到哥德尔语句是真的。我们理解他在说什么，知道它为真，哪怕形式系统推不出来。第四，所以人类的数学直觉超越了任何形式系统的能力。第五，结论，人的心智不等于图灵机，意识不是计算。这个论证在学术界掀起巨浪，支持者认为彭罗斯切中要害，反对者则认为他在第三步犯了错。最有力的反对意见是说，人类数学家并不是在某个特定形式系统内部看见哥德尔语句为真的，我们其实是跳到了一个更大的系统里做判断。换句话说，你的看见本身可能也依赖于某种更高层级的形式推理。如果是这样，那个更高级的系统同样受哥德尔定理约束，也有它自己证明不了的真命题。你可以再往上跳一层，
但每跳一层又会出现新的盲区。所以反对者说，人类不是超越了所有形式系统，而是可以在不同层级的形式系统之间不断跳跃，但每一层都有自己的天花板。你有没有觉得这个结构很耳熟？我一听到这个描述，脑子里立刻浮现出一个佛学概念。金刚经里，须菩提对佛陀说，如来所说法，皆不可取，不可说。佛陀用语言说了法，但同时告诉你，语言说出来的那个东西不是法本身。你可以把语言当作法，到了对岸就要放下，可放下法之后，站在对岸，你还是在用某种更精微的认知框架理解世界。那个框架本身是不是又是一条新的法？这不就是哥德尔定理的结构吗？每一个系统都有盲区，你跳出去，站在更高的系统里，能看见原来的盲区，但你现在站的地方又有了新的盲区。指月之指不是月，你放下手指去看月亮，但你是用眼睛看的，眼睛也是一种指。闭上眼睛，用心感受，心也是一种指。那什么时候才是真正的月亮？也许当所有的指都被放下的时候。但放下所有的指，这个想法本身算不算又一根指？你看，这就是哥德尔定理深层结构在修行领域的投影。每一层觉知都能照见上一层的执着，但每一层觉知本身也可能成为新的执着，除非存在一个终极视角，一个不在任何系统内部的视角。佛家管这叫觉性，老子管这叫道，物理学家还在找。说回 AI， 现在的大语言模型本质上是在超高维参数空间中做统计推断的系统，它强大的令人震撼，但归根结底运行在图灵机上，是一个形式系统。如果彭罗斯是对的，那 AI 永远不可能拥有那种跳出系统看见真理的能力。但如果彭罗斯的反对者是对的呢？如果人类的看见本身也只是更高级的计算过程，只是我们还不了解运行机制，那 AI 有一天也许能实现同样的跳跃，只是方式和我们不同。说实话，这个问题我现在没有确定答案，但我有一个观察。我们之前讨论过一个猜想，意识可能不是大脑的副产品，而是宇宙的基本属性。大脑是接收器，而非发生器。如果这个猜想成立，情况就完全不同了。意识不是计算产生的，而是计算发生在意识之中。就像海洋不是波浪产生的，海洋才是波浪的基底。如果是这样，哥德尔定理告诉我们的就不只是形式系统有极限，而是任何试图从内部完全理解自身的系统都注定有盲区。因为真正的理解者永远需要站在系统之外。这让我想到修行者常说的一句话，你不是你的念头，你是观察念头的那个。念头是系统内部的运算，观察者在系统外部。但如果你执着于我是观察者，那观察者又变成了一个新系统，它也有自己的哥德尔语句，也有自己照不到的盲区。所以禅门里始终留着一层警觉，连觉这个字本身都可能变成一座新的牢笼，它同样是一条需要放下的阀。有观众在评论区问过一个很精彩的问题，萨特的存在先于本质，佛学的无我，还有哥德尔的不完备定理，这三者之间有什么关系？我觉得他们从三个完全不同的方向指向了同一个真相，任何固化的定义都是不完备的。萨特说，你不是被某种本质预先定义好的，你先存在，然后通过选择定义自己，但你永远无法完成这个定义，因为你一直在选择，定义永远追不上存在。佛学说，我不是一个固定实体，而是因缘和合的流变过程。执着于一个固化的自我定义，这个执着本身就是苦的来源。格德尔说，任何强大到足以描述自身的形式系统都无法在内部完成对自己的完整定义，总有些关于自己的真相，系统永远说不出口。三个人，三条路，最后站在了同一个悬崖边上。悬崖下面是什么？是所有语言、逻辑和形式系统都触及不到的那个东西。你可以管它叫不可言说者，叫空，也可以叫道。名字不重要，重要的是它在那里，而且它是真的。回到开头的故事，1930年那场会议上，
在场唯一当场追上来问细节的人是冯诺依曼，他立刻把哥德尔拉到一边深聊了很久。2个多月后，冯诺依曼独立推导出了第二不完备定理，兴冲冲写信告诉哥德尔，结果发现哥德尔早就证明了。而希尔伯特本人呢？他可能是最后知道这件事意味着什么的人。一辈子亲力建造的大厦，被一个24岁年轻人的一篇论文炸了地基。哥德尔后来去了普林斯顿高等研究院，在那里和爱因斯坦成了最亲密的朋友。据说2人每天一起步行上班，一个研究时间和空间的极限，一个研究逻辑和证明的极限。他们可能是这个星球上最理解彼此孤独的2个人。但哥德尔的结局很悲凉，他晚年患有严重偏执症，深信有人要毒害他，只吃妻子阿黛尔亲手做的食物。1977年底，阿黛尔因中风住院，哥德尔几乎完全停止进食。1978年1月14日，库尔特·哥德尔在普林斯顿去世，体重只有29公斤，死因是营养不良和衰竭。一个用理性照亮了理性边界的人，最后被自己的恐惧囚禁在了系统内部。你几乎可以把他的命运读成他自己定理的一个隐喻。他能看见形式系统的缺口，却看不见自己心理系统的缺口。系统无法从内部拯救自己，但他留下的那个证明到今天还在发光。因为他说的不是理性无用，而是理性有边界，边界之外还有真理。能看见边界本身已经是一种超越。这道光和佛陀说的法上应舍，何况非法，和老子说的道可道，非常道，隔着2500年照在了同一面墙上。你觉得那面墙的另一边是什么？我是王立杰，我们下期见。